今天来维修一台 A 色笔电，症状为主板过电但无法开机，无画面。我们立即进行拆机检测。上电测量发现 1.8V 供电未出，导致南桥无法正常工作。于是，一路追查 1.8V 晶片，发现该晶片供电开启皆有电压。于是，我们更换一个晶片上去。 插电电流一路往上，接下来装机测试一下就可以交机了。